的店面呢升级之后，除了打造了很多全场景式的这样子一个柜面以外，我们还通过一些直播带货的形式，并且在我们的这个苏宁易购网站上面去开辟了专属于我们店的这样一个零售渠道，提供给了消费者更多的可以足不出户的这样子一个选购的空间。那么这些购物券不仅仅可以用来购买电器，那么它的覆盖的范围非常的广，比如说它的服装类、百货类，包括我们的日用品类，它都涵盖了。那么在疫情过后，整个的调整期间呢，也是给到消费者非常足的这样子一个信心。那么对于我们店的这样子一个开业呢，也是非常的有拉动。